沙灰，沙灰就是丑角哦，丑角哦，丑角，丑角出面哦，嗯，场面很大。一天过了又一天，哎，艰苦无色全是仙，哦，走去淡水河洗沙边，哦，好似我一世五千。妖怪查某捡去捡，吃了无死嘛拖西脸。你小时候怎么进入这个音乐的环境呢？我们学到的声音，刚刚听到人家唱的声音，就是听到什么声音？歌仔戏哦，瓜戏，瓜戏。我妈妈、我大姐啊，他们会去听。歌仔戏，歌仔戏，啊，对，坐安入去啊！我们小时候都免钱啊，啊，拢迄条迄边啊，卡庙口啦，做招啦，吼，老列群都来。有戏台哦，戏台嘿，哦，较出名的，是，一丁丁来吼，一团来吼，哎，爱钱，哎，一人坐人入去呢，爱钱。哦，我哈那坐我入去，我们就听到歌仔，很简单，靠调啊啦。嗯，我妈妈、我大姐去看哦，他们那个时候去看。看歌戏哦，那无看到迄个小段，安尼哭加安尼哭哦，那无哭，等来讲歹看，都会哭加吼，安尼流鼻流鼻安尼哦，等来讲啊，又真好看，哎，有级别的吼，啊，对，有心呐。那个时候在他们来讲是算很新的东西，是，哦，然后看看那考考，我们就听他，嗯，靠调啊了，靠调了，靠调马啦，靠调很多种了哈。多马调了，低减了吼，哎，一个有这里有做沙灰了，哦，沙灰，沙灰，沙灰就是丑角哦，丑角哦，丑角，丑角出面吼，嗯，场面很大，一天过了又一天，哎。艰苦无色全是仙，走去淡水河洗沙边，好似我一世五千，妖怪查某捡去捡，吃了无死嘛拖西脸。啊，信手拈来的一段歌仔戏，哎，够国际哦，国际个加台记记比吼。迄个时阵吼，因为那个京戏啊，其实京戏本来这个古老的台湾的京剧是，因为我是瓦岗啦，跟我是瓦岗，瓦岗，其实他们都唱原文，是古原文，古文啦，文言文，哎，唱的都是哦，还有做瓦岗。啊，那后来改良了，才有真正的台语。那台语歌仔戏在早期都是评剧的原文的啊。